老妈一出马就拿下了半斤的大松茸。咱们村今年第一波松茸高峰已过，火把节全村聚会上，经过大家的业绩交流，新赛季全勤的龙书价已突破2万的收获，稳居今年村里松茸榜首。咱们家暂时位列第3。这2天开始进入第2波前的空窗期，寻找变得异常艰难，一众高手收获平平。大家开始陆续在打小麦，村里会分成几家人一组，轮流互助的模式推进。今天上午轮到咱们家，我们要上山抢攻一波，再回去协助老妈打麦子。这几天的局势普遍低迷，但老爸出马从不摸下，一上山就展示了7分实力3分运。哟吼，朋友们，刚上山，老猫说有一小个了，但不确定是不是金品菌，这么大。这个一般不是昨天没人看到，是昨晚刚破土。这菌子这个东西很神奇的，一晚上会长出一大波来啊。可能还有7、8钱左右，朋友们。今天是真的刚上山，哈哈，拿下！又来了。今天开局有点过于顺利嘛。那个，它这底下这些是比较老早啊。哦，对，底槽在里面。老爸就专找这种位置比较刁钻、难度又比较高的朋友们，没有难度的还采不来哦。一直还有点深那个呀。还是皮吧。这个手手比较大啊。哦，朋友们，这个就不是小精品了，1两多2两，绝了！对，确实漂亮。开局就是精品2年级，看到没？来，开局放大招啊！云豆，早上好呀！哎呀，哦莫，朋友们，这是松茸没错的吧？精品没问题，看到没？这长度。哦哟，完整出土，朋友们，8、9公分，精品就没问题啊！老王说这边有一小个，但是这个会不会有点占用手机的空间？这一小个还有这一小个。哦，还有这小个，这小个有点刁钻嘛。这小个我直接来啊，小4节。哎呀，确实有朵小4节，上面这个的话，它长得小就算了，感觉还有点难挖。这个长得强。属实有点浪费手机空间啊！必须拿来凑个视频时长。哎呀，我前面刚上去的人应该是把这里扒了一圈，因为这些松毛有被翻过的痕迹。但你们看，这底下这个他们就扒漏了，还有点大。这个应该让老爸来帮忙挖。好吧，刚才那一声呜没有回应的话，老爸应该起码在几10米开外，这个我就只能自己拿了啊。我这边脏，那这个是什么？哦，那个也是一个。哦莫，朋友们，它虽然没那么长，但是它异常的粗，看到没？这个1两多没问题。底下这个啊，一个小4节，不然的话可能会烂，把它拿下啊！看到没？一个小4节，绝了！这个松茸朋友们拿下！又遇到咱们村秘诀师太级别的高手了啊！大老王前面应该开张了，它的这里有些暗器啊。朋友们，老爸说这点有点凸起，万一不是99%没有啊。哪里？哦，还真是，并且应该还挺不错的这个。哦，2个，
真不错。大哥，哦，3个哦，还有吗？妈呀！又是上蹦的，可以可以，真不错啊，这个小窝。来了。先我这边，一才有点深的哦，这10多公分，这个估计也不得了。这些树看懂了啊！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哦，这下可以起了啊！哦，这3个真的超出预期啊，朋友们，一个个这么长，你们看，非常标准的3个金品菌。哪像是个大鸡片？这3个是真厉害，竞争对手也太多了，朋友们。那老猫怎么又在这座山？上面那个看到没？老猫有发现了，朋友们。这有一个，因为还有一个啊，还有一个鸡皮，有。哦，确实，这个土里面先拿这个啊。哦，非常标准的精品，朋友们。上面那个大一点还是小一点？大一点。哦，还真是。大点一个的。这个可以。老毛是非常果断的，10多公分，这个1两多。这一下这2个搅在一起就2两了。我看一下你其他收获。我可以啊，朋友们，好吗？10来个精品菌，到底是谁说松茸少这2天？老毛又有了是？这边有一个，你整一下啊！哦，朋友们，吐槽我们看到没？这真是有点偏绝招。2把没有问题，这地方要盖好，不然一下又有人来扒了。哦，这是一个网的吗？哦，朋友们，真的是哦，这种比那种拱土的看起来更让人开心。哎呀，这个比我的告诉这个还挺白的多了。我还担心深度，但是没问题。高兴了，是吧？哦，这个啥？来了。往往没被扒过的地方出来的松茸才是真的精品。拿下，朋友们！老爸是在上面吗？我妈说有一个半斤了，好不好？我妈说有半斤，只有点希望。你们说了一定有啊！小妹啊，真的有半斤了吧？哦莫，我看一下啊，这是菊塘的大棕菌窝吗？可是大棕菌窝，根部怎么样不知道，看这头的话，半斤都保守了。哇啊，这不一定是金品菌的大，大是真的大。嗯，根部在这，这个我感觉可以吐槽抓了吧？对，哦，朋友们，这不一定是金品菌的，它真的大。老妈这个已经不是普通技能了，每年都能拿下几个大的啊，嗯，不简单啊！深藏功与名，可以吧，老爸？可以，作何感想？真正的不简单啊！拿下，这回下山了啊！哟呼！今早还算比较顺利，收获比预期的多。但咱们要回去打麦子，2个老板都在蹲点守候。我和老爸的精品菌有2斤1两，卖了460。可惜老妈找的大货只能算2级菌，加上精品菌1斤2两，卖了290。卖完松茸来帮忙的人也刚好到达。小麦是老妈的重要产业之一，大家每年互相帮忙，彼此颇有默契，直接临阵起手，分工有序。龙叔负责掌握设备，我和老爸运送干草。
妈妈们卡在各个环节，短短2个小时，项目全部完工，收获了900多斤的小麦，市值虽然不到5斤松茸，但都是老妈辛苦劳作的成果，也是咱家农业生态链的重要一环。大伙协助咱们收拾完毕，二嫂负责的厨房也同步开饭了。是香菇炖鸡、紫洋芋、炒杂菌、回锅肉、花菜。吃饭了，朋友们！大伙下午的集体任务是松茸榜一龙叔家的麦子。